哎，不要用。不是，你这是诈骗啦、啊！没有了，阿姨不要按。不是啦，你不要按。我跟你说，他已经跟我取消了，没有，他要给我退款啦。进去。不要按。不是，你这是诈骗啦、啊！没有了，我等急了，没有，不是，再来。阿姨，不要按。不是啦，你不要按。我跟你说，他已经跟我取消了，没有，他要给我退款啦。好。是退款还是诈骗？不是，退款没退款。是认识的吗？网络上认识的啊？为什么要汇钱给你？对啊，他平白无故为什么汇钱给你？啊，现在疫情期间怎么可能这么容易就可以过来？会做什么？300万，但是2900多万，他为什么要跟你？只是因为网络上聊天这样就会2900多万？对啊，为什么？怎样？是不是要你先汇1500给他，然后他再用那个账户再把2000多万的钱汇给你，是不是这样？记录吗？记录，你记录我看一下好不好？已经没有三号，已经没有三号，哪一个？那个是谁？我认识啊。我认识，对啊，你就不要理他，这就是骗钱的、啊。因为我跟你讲，我跟你好，如果在网上认识，好，我说要汇钱给你，但为什么要先叫你汇1500块？对啊，不知道，对啊，贵贵啊，啊对啊，贵贵就封锁，不要理他啦，好不好？你证件有没有带？我手来问你，你证件有没有带？借我看一下。他没有任何动作啊，只是先来问这个。